他知道的才能够让他知道，就是这个，是不是？好了好了，我懂我懂，欢哥，这个我懂。对，嗯。然后我也没想到粉丝能找到嫂子那儿，因为我是前两天我看到我群里面一直有家人在说什么要找那个卖海参的嫂子，然后我想着估计找不到吧，结果没想到还真找到你们了。对，是的。因为出了这种事情嘛，我也觉得。是我跟大宝自己的事儿，因为这个事情在影响说什么亲戚朋友吧，也不合适。是这样的啊，然后呢，糖糖，其实呢，我现在呢，就是想和咱们直播间的这些叔叔阿姨们，我想互动一个事情，行吗？你能让我给我一次机会，让我互动一下吗？哥，你说，说那个叔叔阿姨们，就是说糖糖呢，今天和大宝这个事情。我感觉呢，就是说，这所有的错误呢，都是大宝做的不对。但是呢，我感觉呢，现在呢，大宝呢，他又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了。但是呢，我现在我的内心是怎么想的呢？说没，我在想的是，你们说我们希望不希望他们两个人能够沟通一下呢？说没，你们感觉希望能够沟通一下的，扣一个一；你们感觉一直处于这样的状态的话，打一个二。说没。你们感觉他们两个人是否应该沟通一下呢？啊，我可没有别的意思啊，有可能有的家人有可能在想，那华子你是不是画了一大圈？你就是为了让糖糖给那个大宝打个电话？我没有那个意思，我就是先问一下咱们直播间的叔阿姨们，你们的一些建议和意见。你看，还是希望你能够和他沟通一下。糖糖，你感觉呢？你现在是怎么想的？你可以和我说一下嘛，是不是？啊，你感觉你还有啊？你就和我说，华子哥，我感觉我现在还有一些地方接受不了，或者是我感觉这个事情就是让我想不开。你和我说一下，我跟你说这个事情，我必须得给你摆平。就算是啊，就算是好，你两个人到最后有缘无分，我也得让我的兄弟让他知道成长是什么。人都需要成长的，如果你在一个地方原地不动的话，那肯定是不行的，好吗？这个打电话这个事情，就是我感觉我们两个现在说再多也没有什么意义，就是因为小慧这个事情呢还在解决，就是我觉得小慧这个问题不解决，我们两个打电话也确实解决不了问题。然后打电话，我其实顾虑就是我给他打电话或者他给我打电话，我们两个接通了，可能听互相说话吧，心里又挺难受的。然后他给我发，今天他给我发个视频，搞得就是你看我直播间叔叔阿姨也跟着我哭，我也哭，大宝也哭，就是我就，所以我就想避免就是出现这种事情，所以我就不想打电话这个样子。首先呢，那个糖糖，我知道你现在内心是怎么想的。然后呢，我看着咱们直播间说没和我想的是一样。有的家人没说呢，就是糖糖可以和大宝在一起，但是关于小慧这个事情，如何正确的去处理这两个人他们两个人之间的这个关系，是不是说没？我们现在担心的问题是不是这样的问题？是的话，说明你们打一个是。好，那这样说没下去之后啊。关于他和小慧的事情，你们放心好吗？我在这里给家人们保证一下，你们放心，他和小慧之间的事情，我肯定能够让他把两个人的关系彻彻底底，行不行？叔阿妹，你们说行不行？华子只能做到这一点，为什么呢？因为就是说，叔阿妹，你们的想法和我的想法是一样的，你们。作为一个长辈，你们作为叔叔阿姨，作为干爹干妈来讲，你们就像维护自己的儿子、维护自己的女儿一样，是不是？我作为一个哥哥来讲，我作为一个他的朋友、好朋友来讲，我也做到了也是维护，是不是说呢？我也做到了也是保护，是不是？虽然就是说，现在这个事情他是我的好兄弟，好了，大宝是我的好兄弟，但是我这个人永远是对事不对人。好，糖糖做的对，我就说糖糖做的对。他做的不对，我就说他是他做的不对。你和糖糖现在已经处于这样的关系，就算是小慧是自动插入进来，那你为什么没有处理好你和他两个人之间的事情呢？你为什么没有处理好你和他之间的关系呢？你为什么还能够让糖糖受到这样的伤害呢？
说没？你们说我说的对不对？所以说，最后我们要做的是什么？让他们两个人一刀两断，是不是说没？但是这个事情我还得去沟通，是不是说没？我不沟通，那肯定他现在他就是属于一个，就是用一句咱们平常中说的一些，就是比较，白话，就是说，现在我跟你说吧，就是，哎呀，这个大宝就是让我有一种感觉，什么感觉呢？就是，哎呀。我怎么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就是说怎么说呢，哎，大宝就是哎，给他点阳光他就灿烂，给他个阳光他就灿烂，是不是说嘛？是不是就这样？是不是他不知道处怎么去处理啊？小慧又回来，这个那个，哎，有可能又嘚瑟了，是不是？唐唐这边还牵扯着，男人就是这样说嘛。所以说这个事情我必须得，第一我和他讲清楚，第二我让他知道教训是什么，是不是说嘛？是不是？所以说，说你们放心就行啊。今天呢，我来上面说了这么多的话啊，我是发自内心的，就是感觉唐唐他就是一个，他就是唐唐，他就是一个善良的人，他是一个好，就是在我的心里，我感觉就是说，就是我把他当成了我自己的朋友，把他当成了我自己的家人。为什么呢？说完没？我想问一下咱们直播间说完没？为什么啊？那个华子。啊，你说你只是人家大宝的一个朋友而已，你为什么上来之后对唐唐就是那种兄妹之情这么浓厚呢？说完没？你们想不想知道？你们想不想知道？其实真的是，我看着咱们直播间的说完没，然后呢在这上面公屏，然后呢都说华子说的对，华子你说的太有道理了，真的。其实说完没，我感觉我来到这里，我也感到真正的感觉到了咱们直播间的一个。亲和度啊，我感觉叔阿姨，你们就是堂堂的叔叔阿姨，你们就是堂堂的干爹干妈，真的是啊，想是吧？因为堂堂非常的优秀，对他非常的优秀是一个点，第二他是善良啊。为什么这样说呢？我说了啊，叔阿姨，你们可不能说我钻空子啊。那咱们先说好了，叔阿姨，你们能不能不说我钻空子？没事，你说，没事，华哥，你说。咱们没啥，这都是自己家人，你有什么就说。对啊，就是因为当时的时候我一个事情我记得很清楚，然后呢当时的时候呢我和大宝吧两个人关系确实挺好的，然后呢从中间呢然后又当时的时候又认识你之后呢，然后呢当时的时候其实我们两个人并没有很熟，然后也没有见过几次面，然后呢也没有正面的说几句话，当时的时候呢然后呢就通过大宝，然后呢就是管说没见过面，当时的时候也是没有见过面，是吧？然后呢就是通过大宝，然后呢说说这个关于我们公司这个品宣的事情，当时的时候我记得很清楚，应该是才认识半个月的时候吧。然后呢当时的时候呢，然后因为当时的时候我也知道你是一个网红嘛，然后呢我就这样一和大宝说，然后呢大宝给我说回来就和我说行，他说没问题的，很快的就答应了啊。所以说我就当时的时候我真的是我就感觉啊，唐唐真的是不一般，我感觉真的是这个不一般是来自于就是说他的善良真的是不一般，他的就是说你没有就是也有可能我们是有可能也是我们兄妹之间的一种就是心有灵犀吧，也没有见过我的人也没有看到我是什么样的做什么样的产业的，然后呢就一个行，我就感觉唐唐今天不管怎么样我必须得给你做主。当时是怎么回事啊，家人们？就是大宝就知道有咱们直播嘛，他不老说咱们直播间的人是假人嘛，后面他知道是真人，然后呢华哥跟嫂子他们就想给品牌做品宣，然后就给大宝说这个事情，然后大宝就说哎呀我那个我助理唐唐直播间人可多了，然后他就跟我说你能不能帮我兄弟做个品宣，然后我说行。其实这个事情对于我来说也是一个小事儿哈，因为也经常会有人在我直播间做品宣什么的，然后我就答应了。结果华哥呢就他跟嫂子就感觉说啊，我这么轻易就答应了，他俩还挺感动的。但是华哥我这么说就是说，不管我跟大宝以后关系怎么样，然后我觉得既然我们都认识了是朋友，就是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我都会去帮你做品宣的，你别太把这个事情当回事儿，这没什么的。
其实，哎呀，其实唐唐怎么说呢？今天我上来之后，我就是因为这样的事情，让我内心感觉到，就是说，哎呀，有一种不舒服吧。就是说，你们两个人现在呢，处于就是大宝做了这样的事情，处于一个这样的状态。其实我的内心也是，也有一种责怪吧，也是责怪自己吧。就是说，哼，然后呢，就感觉他是我的好朋友，然后呢，人家，然后呢，大宝也又做了这样的事情，所以说，哎呀。我就感觉这个跟咱之间没有关系啊，哥，就是这个是我跟大宝我俩感情的这个事情，也不会说因为这个感情的事情影响咱们之间啊，不管说互帮互助啊什么的，这个我是分得很清楚的，哥，我也不是糊涂人，对不对？你也跟唐唐接触几次了，就是说我也不是那种糊涂人，一码归一。对，是，然后呢，但是呢，今天就是我跟大宝没有联络，但是我确实我有给，华哥嫂子，我说你需要帮忙的时候你就直接跟我说，然后你俩也没吭声。然后今天就是，哎呀，怎么说呢？就是说这个品宣的话，然后后面的话就是说这样的话，然后呢，我也不需要做品宣了。但是呢，今天我来了之后呢，就是因为大宝这个事情，然后呢，我也想拿出我自己的诚意出来。真的是什么样的诚意呢？就是说之前的呢，有可能是我说做品宣，是不是？然后呢，我们家呢是在香港这边，然后一直做大健康，所以说呢，今天呢就是处于这样，然后呢，我就是想给咱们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给他们一份健康，我是这样想的，我直接给。不用，真不用，哥，这一码归一码，生意是生意，然后这个我们感情是感情，就没有必要，真没有必要。就是说，我跟大宝这个事儿，哎呀，我又让你没事儿的，我这个正常，就是正常来说，就是说，哎呀，真没必要，是不是家人？我感觉华哥今天说的我真的挺不好意思，咱也不能白要人家的东西，是不是？哎呀。大宝这边你也不用怎么说他，其实真的不用怎么讲他，然后我感觉他也挺不容易的，家人们，龙哥，华哥真的是很好的一个人，真的，你知道吗，家人们，前几天我主动去找他，这个华哥还有嫂子，然后我又发个短信给他，我说那个。因为我跟大宝这个事情吧，前面他们一直在跟我讲，讲这个事儿，这两天突然不说话了，我知道可能是因为我跟大宝的这个事情，他们心里面有点过意不去，心里面不舒服。然后华哥都说那个唐唐，我哪好意思让你帮我做品宣啊什么的。其实华哥你不要这样想，真没事儿。哎，你让我们直播间的家人们可以看看你。行，好。咱们聊聊，然后你大宝这边的话，也确实你，我也不想让你太为难，知道不，哥？Hello， 说们啊，大家晚上好，我就是华子。然后呢，这个事情的话，然后说们啊，真的是，我不知道现在呢，就是说用什么样的心情再去说了。欢迎你，谢谢啊，谢谢双麦啊，谢谢啊。然后，但是呢，真的是，唐唐今天呢，说句实话，然后呢，你看咱们直播间的双麦这么热情，有的人呢，有可能就说，哎呀，那个华子你绕来绕去，你不就是想带货吗？双麦，我并没有那样的想法，我是发自内心的。双麦，你们能够相信华子吗？我真的是发自内心的，能够明白吗？为什么这样说呢？双麦啊，因为我真正的适合大宝去沟通了，为什么呢？双妹，我现在就让咱们直播间的双妹听一下，好不好？双妹，我现在就让咱们直播间的双妹听一下，啊，你看，稍微等一下，双妹翻出来。现在不理我，然后我也担心他
现在过得怎么样，会不会生气，会不会。